我跟你说，上次啊，跟秀在床上，然后秀睡得超级死，嘴巴张超大，然后我就挖了一坨鼻屎，不小心就弹到他嘴巴里，他还吃的超爽的感觉。哇，真的假的？他胃口这么好啊？然后秀这样吃的很感谢小玉的样子，我好怕他们。秀还说真好吃，下次还要吃。这样他没有这种癖好，好夸张哦。好了，我绝对不会说，真的不会说。哎，这个超夸张的事情。小玉跟修在做爱的时候，小玉不小心拉了一坨屎，然后修又把那坨屎吃光哎。屁呀，吃屎！人姐有一个癖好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姐姐，你们好恶心哦！我听说你们上次在车上吃屎！陈佳宇就在乐团表演，什么表演？你说你拉屎给我吃，没有，我明明就说有一次你睡着，我就挖了鼻屎弹你嘴巴，你吃得很爽。屁呀！